你好，我是 Mira， 今天要继续分享有声书，你可以准备纸笔记下重点，方便练习。书名：修复情绪的100个创作练习，作者：莉亚·古兹曼，译者：洪慈敏。第五章，来一段生命书写。今天的艺术治疗练习是自我对话。这个练习的目标是创造自我觉察，促进正面思考，提升解决问题的能力。活动时间预估是20分钟。好的，你需要准备的材料有日志、笔。负面的自我对话会助长忧郁情绪。当你意识到这个行为时，可以学着用正面陈述取代负面陈述。你想从生活中得到什么？有没有什么负面想法或信念阻碍你实现目标呢？我有一个个案的负面思考蔓延到生活中各个面向。他不断跟自己说他不够好，这影响了他在职场、家庭和自我的人际关系。后来他认清这个模式，以有益的正面思考取代内在负面对话，从此人生观和人际关系有了转变。你也会是如此。以下是练习步骤。第一步，找出负面的自我陈述或想法，写在日志中。第二步，写下相反的句子，例如我恨自己变成我爱自己。第三步，你有多少自我否定，就请重复多少次这个练习。在练习创作的过程中，可以试着在心中想一想，你有没有注意过自己一整天内产生了多少负面自我对话？现在你已经把负面想法一一写了下来，过了一个星期之后再回来看，感受上有没有任何变化。这是今天的艺术治疗分享，让我们把压力、焦虑、惶恐、不安转交给艺术，卸下伤痛，抚慰身心。谢谢你的聆听，我是 Mira。愿创作力让你的生活更美丽。感恩你和我一起完美疗愈。